反复咳嗽老不好，今天呢教您煮一碗水，感染了甲流乙流呢，咳嗽个不停，有的人呢甚至咳嗽了快个把月了也没好。今天呢我教您煮一碗水，记不住的朋友呢赶紧点赞收藏，今晚回去试一试。首先呢咱们准备半个白萝卜，一个雪梨，不用去皮啊，都切成块，加10克枸杞，3颗红枣，再加2片生姜，一起煮水，煮上个15分钟左右。最后呢加一点黄冰糖就可以了。喝汤吃梨，润肺止咳。学会的朋友呢点赞收藏起来试一试吧。